欢迎收看《健康2.0》，我是江坤俊，我是伟如。根据研究显示台湾每4个人里面就有1个人会失眠啊，这么多。其实失眠真的很讨厌哦，特别是你明明今天想要好好睡，9点就躺在床上，结果到半夜2点还没睡着，还在看着天花板，真的很惨。你有没有失眠？我很常失眠，因为呢，我有发现啊，最近这一段时间不是，因为这段时间因为疫情的关系啊，变得待在家里时间变多，就3不5时小睡一下，像是下午也睡啊，中午也睡，反而到了晚上就睡不着。那假设隔天有很早的通告的话，我跟你讲，整个人就像轻飘飘的仙女一样，因为整个人就是没有脑袋的感觉，就没办法 focus 的啦。对啊，其实我们也会有压力，像我礼拜4的门诊特别多的，所以我礼拜3如果没睡啊，我礼拜4。哇，早上一起来就会觉得整个心情就很差。其实大家都以为失眠只有情绪会不好，或是精神会不好，其实不是哦。你看，失眠容易引发高血压，会心脏病，比如说动脉粥状硬化、胆固醇升高、血压、中风、猝死、慢性发炎、糖尿病、体重增加。哦，真的很怕，所有你会害怕的事情，好像都跟失眠有关系哦。是，像是我们看到这个猝死啊，就是大家所熟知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我们前总统陈水扁先生他就有非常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他有重度的，他是重度。那基本上来讲呢，每小时呼吸中止达30次就已经是重度了。可是陈水扁先生他达了50次，那这当中呢，他都有开刀去做改善。那假设如果没有改善的话，会有什么风险呢？就会有脑部缺氧导致失智的风险。所以睡不好还会失智啊？对。其实蛮严重。另一个呢，比较不幸的消息呢，就是谭爱珍她的老公，她就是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而离开的。她就有说她的丈夫呢，原本是一个非常浅眠，然后又会打鼾的人。那在30年前呢，她曾经的一个午睡，她老公在午睡的时候，当她煮完饭之后要去叫她老公摇醒她说，她竟然发现，她老公一动也不动就躺在床上，然后就离开了。最后法医相验的结果，她应该是睡眠呼吸中止所导致她猝死。这个听起来是很可怕，因为其实我们常常看到很多人睡觉都会打鼾嘛。对啊。有时候我们以前在讲说，打鼾应该是因为他白天太累，有时候会说这个人是睡得很熟，所以才打鼾嘛，对不对？我们现在问一下柳医师哦，我们看到一个人在打鼾的时候，可以从打鼾声去分辨说他这个真是会睡眠呼吸中止症，还是只是单纯只是因为很累，所以睡觉的时候在打鼾啊？怎么去分啊？我们一般去区分的话，大部分第一个是用，如果它是低频，而且是一个连续性的那基本上这种是比较属于良性的打鼾的所以一般我们常常会说用声音来模拟的话，就是你会听到它就是很这样。就声音没有那么高了，没有那么高，比较喉音的感觉比较低，而且就是一直连续，对，会连续的可是假如说它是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话，你就会听到它在打呼到一阵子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声音不见了，或者是连续这样子打鼾的过程，它会忽然一个呛咳，会忽然一个很大声，一直这种声音会突然停顿就对了，对，会一个呛到的感觉，然后就停掉。OK， 那这时候你就要怀疑它是不是睡眠呼吸中止。对，所以当然我们可以从声音上去高度怀疑它有没有这种情况。那当然其他就可以借由目前的科技去做相关的一个鉴别，到底是不是有这样子，的确有这样子。对啊，所以你的枕边人在打鼾的时候，你不要想说马上戴耳塞，吵到你睡觉。对啊，装作没听到，听一下它有没有连续，好不好？如果是低频就连续，应该就是打鼾，然后应该是不会怎样了那如果说睡到一半就是打鼾到一半，或者突然停掉，小心一点就是可能会猝死的。对，因为有的时候你自己打鼾，其实你自己不会知道，反而是你的枕边人会听到，他突然会打鼾，然后甚至是会中止。如果你发现你的另一半有这样的状况，一定要赶快去咨询。咨询师就有遇过老婆跟老公分房睡，但是后来发现她老公是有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啊。是没错，我遇到那一对老夫妻，他们已经相处20几年了，因为先生的打呼声太大了，所以导致太太受不了，所以就分房。那有一次呢，太太就无意间发现先生，怎么突然10几秒都没有声音，赶快瞬间把先生摇醒，结果先生才惊觉我刚刚都没有呼吸嘛，就隔天他们就去睡眠中心睡了1晚上，就发现自己是重度的呼吸中止症，就因为咽喉过度肥大，所以导致他没有办法正常呼吸。那也因为这个关系，医生也建议他说，因为先生太胖，所以需要减肥。对，所以后来透过开刀在减肥的一个情况下，先生的呼吸中止症就比较缓解下来。那因为其实呼吸中止症不单纯只有这一个成因，其实还有一种叫做中枢型的呼吸中止症。它是没有办法，就是自己在睡觉的时候会忘记呼吸，所以他可能会需要搭配呼吸机。但是因为人体它在使用呼吸机的时候，很容易会不舒服，所以就会浅眠。所以同时它会需要并用安眠药的一个部分。所以其实要分清楚型我们就问一下睡眠专家江医师你说那个像我们陈水扁先生前总统，他1小时可以停止50几次，其实真的很恐怖没错，非常严重，随时会过世的感觉还要开刀，还要真的他就是要用这种开刀的。对，我们就想问一下江医师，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症
是有分型，是不是？每一型的治疗方法是不一样的，是不是？没错，一般比较常见的就是所谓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主要就是上呼吸道的空间有狭窄。那刚刚刘医师提到说，其实打鼾的产生呢，其实也是空间不够就会有这个扰流，那个扰流才会打鼾，就是空间不够才会有打鼾的声音。但不够到一个程度，就会产生我们现在讲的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有一点像说打鼾，虽然讲是平常的打鼾，只是因为你还很轻微，对。可是你严重之后，你就可能转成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不是 ？OK。那如果枕边人有注意到说，打鼾到一半会暂停，那这个8、9不离10，应该就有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对。那另外一个就是中枢型的，中枢型的，对，中枢型的话就是说大脑的呼吸中枢它没有放电。就是说该呼吸的时候它没办法放电，然后就不呼吸了这样子。对，那这个部分呢，其实可以透过晚上的睡眠监测来做区别。OK，对，那当然因为事实上它这个缺氧啊跟呼吸中枢没有放电是一个恶性循环。因为我们知道长期的缺氧它会让大脑的皮质会有提早退化的现象。那最先受到影响是负责呼吸运动的大脑皮质，还有负责认知的大脑皮质。对，那如果说越缺氧，它是呼吸中枢就越不放电，然后越不放电越呼吸中止，所以就会产生第3种叫混合型。对，因为它已经阻塞，然后又产生中枢的退化。所以它一开始是这个，就因为缺氧，慢慢的连这个都坏掉了，就变成所谓的那个混合型的，对，这是最常见的。当然也有可能是先天遗传，然后导致它本身中枢的这个不放电就已经会产生的这种。对，在2017年的那个诺贝尔医学奖得主就是颁发给睡眠基因的研究者嘛，主要就是在研究睡眠相关的一些基因的遗传。对啊，其实会引起这种睡眠不好的原因实在是太多了哈。对，有一次听说你最近开始学算命，你说看面相就知道这个人会不会睡眠呼吸中止，是不是？对啊，基本上我们在临床上就是很容易遇到有一些人，他可能3高控制不是很好，或者是说他肥胖，可是他已经积极的去做一些饮食上的控制了，可是却还是没有看到明显的改善。那当然除了用药以外，我们当然还是会希望说，了解他是不是在生活形态上是不是有什么可以值得再介入的。那其实我们最容易会去介入，就是在睡眠这一块。那睡眠这一块我们常常就会看他的情况假如说第一个他的面相看起来就是脖子又肥又短这一种这个时候我们整个的呼吸道就会影响到我们可能在睡觉的时候，因为可能枕头的关系，所以脖子又会再夹得更短。对，夹下去。对，然后再来就是说，有的人他因为舌根肥厚，或者是因为年纪大，那舌头的张力不足了，这时候它就会往下垂，就会压迫到我们后面的这个呼吸道。那另外一种有一些是属于下巴比较短，或者是有后缩的情况，这种情况也是容易会造成睡眠呼吸中止。那这个肥短到底到多大？我们叫做肥短一般我们如果可以量脖围的话，男生可能就是43公分以上，就算是比较胖的，然后那女生如果38公分，可能就是比较胖。所以我们现在不止量腰，还要量脖子，很忙讲这件事因为我以前在 Stanford 去专攻睡眠医学嘛，那我的指导教授他就是全世界第一个定义睡眠呼吸中止的教授，他叫 Christian Guilleminault，他是一个法国人，被 Stanford 挖角。那他看到我第一眼就说你要来做睡眠检查因为他就是跟刚刚刘医师讲，他会看面相看了就知道你有没有呼吸中止。但是你知道吗？以前在美国 Stanford 大学做一个晚上睡眠检查4500块美金很贵呢。那学生怎么有可能有钱？对吧？我有个研究计划，你还当我的白老鼠那就不用钱，我还给你车马费。真的好呢，去睡觉还有钱的。是，其实我觉得睡眠真的非常重要。但是假设你的另一半会打呼，我说真的，在旁边的人睡得也不安稳。没错，吴医师有一个招式可以帮助我们训练舌头停止打呼这件事啊。对，刚刚那个两位医师都讲了，是不是跟我们舌头的这个肌肉啦，还有下巴的这个长度啦，还有脖围都有关系。没错。所以呢，我们就从这个地方下功夫。那其实你发现说，我们呢，如果说太胖的时候，是不是我们的那个呼吸啊，或者睡觉的时候那个呼吸不畅的时候，这个舌头好像就会卡住在那个地方，没错。所以我们从舌头这个部分来做一些运动，其中有一个就是牙齿要常常扣。磨牙不是磨牙，不是磨牙，是扣咬它。对。然后呢，这个我们这个舌头里面呢会有什么？你要转来转去会有唾液，然后这个唾液也要常常什么？浴巾要常常漱，好像在漱口一样。那这个漱口的时候，我们要做一些动作。第一个呢，就是要把舌头伸出来，往前伸，舌根呢就是舌尖尽量往前伸出我们的嘴唇外面这样，越前面越好吗？越前面好，因为我们要把舌根拉紧，这样。
哦，好挺哦。那拉紧的时候，肌肉让他睡觉的时候不要垂下去。但是平常就要训练，所以我们早晚的时候呢，就要这个部分，比如说早上起床的时候，在做这个养生功的其中的一个方法呢，就是要的扣齿之外，开始用伸舌头，把舌尖力量往前伸，然后呢，第二个呢，那舌头伸完了还不是就这样结束，我们还要呢，这旁边以后我们要把舌尖去舔我们的什么嘴唇上唇上唇，舔上去一点，然后再加下唇，舔下，就是各个方向的运动都要动一动。还有呢，要做左右也要，左右，还有呢，整个，好像那个冰淇淋一样这样子，然后最后还要什么？顶我们的两颊，顶两颊呢，当我们会希望说你在顶两颊的时候，先把什么？我们的那个牙齿前牙里面啊，外牙那里面这个，我们不是这个牙齿有内外吗？先把它就有点类似各个方向的运动都要动一动。扫一扫，这个，然后这个部分就在舌头上面。那还有你要发现，我们舌头其实是我们脾胃的开口。那我们刚刚提到，我们吃很多胖很多的时候，我们这个地方是松弛的。所以当你刚刚做完这个运动，每天都要做，甚至早中晚都要做，每次至少做5分钟。然后呢，甚至有些规定都要做到30下以上。那除了舌头之外，说还有很多穴道可以按啊？有啊。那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刚刚讲用力。我们有一个穴道叫在我们的这个下巴下面这个地方，这个呢叫做连泉穴。连泉穴那这个连泉穴，你用力按的时候会觉得有窒息感。是不是？还想吐，对不对？所以你刚刚在伸手头的时候，伸进去的时候，我们这样，哪一个最紧最紧，对不对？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就把这个地方这个穴道拉紧。然后后面的下嘴唇的地方这样子，往下面这个地方。就好像有个东西在承受这个水浆嘛，像豆浆啊。所以这2个穴道可以一起按。对，可以两边一起按。然后这个2边一起按，然后顺便往这个刚刚说的舌头的运动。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肥胖的时候会在哪里胖？最多明显，对不对？除了下巴之外就是肚子，所以我们在这个肚子的地方，我们就可以用这个从肚脐下，肚脐下1寸半的时候是我们的气海，然后呢，在1寸半就是3寸的地方是我们的关元，所以从这个地方呢来什么？来给它做运动，做运动啊，呼吸，深呼吸，呼吸的时候压它了，呼吸压它之外，你还可以做往前、往后的动作，动它哈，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有点牵扯到我们整个肠胃道的部分。所以你旁边的那个。枕边人如果在打鼾的时候，不要总是就起来哦，叫他起来多练一下这个动作了哈。其实我们都很害怕晚上睡不好，怕他呼吸有点怪怪的，怕会猝死他。但是杨医生，你说这个其实还会变胖，是不是啊？如果晚上睡不好，对，因为晚上睡不好啊，它会影响到我们的内分泌系统。对，那内分泌其实大家比较知道就是胰岛素嘛，就是所谓的血糖会上升，或是糖尿病吃药不易控制。其实很多人我们看到临床上，可能江医师也知道。很多人糖尿病1天要吃5颗，对，这个就是睡眠长期的有问题产生的，血糖不好控制。那另外一个就是肥胖素跟瘦体素的平衡会出了问题。对，那如果说睡眠不好，或甚至长期缺氧的话，体内肥胖素居高不下，瘦体素上不来，人家说喝水多胖就是这样来的。所以有时候看到那些胖子去睡觉之后，你不要吵他啦，越睡越瘦的意思就是这样，是不是？其实大家都很害怕失眠啊。广告之后就教你一道晚安食谱，让你不用数绵羊就可以睡着哦。改善失眠呢，不一定要靠药物，其实有很多天然食材里面都可以让我们好眠哦。对，没错，我今天要做这道菜是燕麦虾仁花椰菜饭。哇塞！其实花椰菜饭除了瘦身之外，其实这个帮助好眠也有很棒的一个手法。因为我今天有用了这个花椰菜跟青花菜，然后有鸡肉、虾仁跟鲔鱼啦，然后最主要有这个蜂蜜跟香蕉的部分。这个香蕉要入菜好像有点难哦。还有就是那个牛奶，对。首先呢，我在锅子里面呢放了一些橄榄油的部分那现在呢，先把蛋黄呢放下去呢，去给它做一个炒香的一个动作。先放蛋啊？对，蛋黄把它放下去，把这个蛋黄的油脂呢，把它给炒出来。把它给炒出来。你看放进去之后呢，你这个只有蛋黄而已。蛋黄而已。对。那我们现在稍微在锅子里面让它稍微停留一下。那我们在炒这个蛋黄有一个技巧，就是说呢，油不要太热就下去，炒起来就会花花的。
你如果油热下去之后，一下子就会定型了。对，就会定型。所以要从冷油开始炒，是的。好，放下去之后呢，那接下来我们先把鸡肉的部分呢，鸡丁先下去，放下去呢，在锅子里面。这个鸡丁有腌过吗？稍微呢，我只是稍微抓一下盐巴而已。抓一下盐巴而已，把它放下去呢，在锅子里面呢，下去给它翻炒一下。OK，对，好，那我们把它翻炒的过程呢，接下来就要把这个虾仁啊，鲔鱼把它放进去。鲔鱼其实很快熟，但是为什么要先放？就是要把它炒散。把它炒散，炒到有一点那种每一只那种分明的那种感觉所以呢，我们把它放下去呢，一直去给它做一个拌炒的平民的搅就对了。对，平民的搅。好 ，OK， 那我们现在呢，把它翻炒的过程呢，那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虾仁我今天准备的是大虾仁那这大虾仁呢，把它放进去在锅子里面，那稍微停留一下。好大只哦。对，而且都去壳了哈。要去壳对，虾仁一定是要去壳。是。如果不去壳叫虾子这样子是。对，要虾仁对。我怎么觉得有在胡乱的感觉？没有啦 ，OK， 一样的就给它做一个翻炒的一个动作哈。OK， 好，那翻炒到有一定像这个鸡肉呢，有点像那个熟成那种状态之后呢，半熟的鸡肉，半熟。对，那我们现在要把这个白花椰菜呢放进去，白花椰菜烫过之后呢，这是熟的，OK， 就把它切成这样碎碎的，像花椰菜米那种感觉对，把它放进去，有点像饭对，饭对，没错，还煮这个东西一样的，再给它做。维斯这道料理对我们的睡眠有什么帮忙？你会发现它里面有香蕉、牛奶跟核桃。那我们知道香蕉其实就是抗忧郁的一种水果，那里面有这个色氨酸，那牛奶里面也有色氨酸，那这个可以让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可以放松之外，它还有里面有高那个浓度的钾，对不对？维生素这个钾好像对我们身体里面的一种好像放松之外，还有个预防抽筋，因为钙磷不平衡容易抽筋，尤其是我们老人家啦，或者是这个孕妇这个部分可以补充一下。那核桃呢，跟我们的补肾这个有关系，它可以润肺顺气啦，所以在整个这吃了以后，就会让你整个身体就觉得好放松就这样轻轻松松的就给它入眠进去。所以当然它有加上其他的食材进去以后，包括刚刚的那些鲔鱼呢，那些有含有比较好的什么 omega 啦、6啊、3啊这些，可以帮我们的身体呢做一个顺气活血的效果。OK， 我知道这里光闻一闻我就很想睡觉了。真的吗？我是看到尾炉就想睡觉了。但是我们现在把这个牛奶放进去呢，有一点让它收汁。牛奶牛奶把它放进去。那接下来呢，把青花菜对，把它放进去。青花菜放进去之后，有点花花绿绿那种感觉颜色就会出来了，所以颜色就很漂亮。一样呢，在锅子里面呢，首先要做一个翻炒，然后呢，炒到什么程度呢？有一点那种牛奶呢收汁感，收汁感就 OK。那接下来呢，我们要首先呢，我们先要把它撒上一层的意大利的综合香料。综合香料，对的，把它放进去，对，把它放进去。放进去之后呢，一样去给它做一个翻炒。那你的香蕉跟那个坚果呢？还没，最后下。对，我们现在呢，关起火源之后呢，首先呢，香蕉的部分呢，先放。是。香蕉呢也不要太早切起来放因为等一下会氧化。OK， 翻炒一下，拌一拌之后呢，其实它有一点像南洋饭的那种概念。OK， 对，香蕉助眠难怪猴子都不会失眠好，那接下来蜂蜜蜂蜜也是最后加光合的时候加。对，有一点像那种吃早午餐的概念那种味道，一样的去给它翻一下，再翻一下，然后最后再把坚果放上去。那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燕麦的部分放进去，也是用拌的就对了用拌的。燕麦的话，我们不要让它有一点煮太久那种概念，就用余温把它稍微热一下就好了。对，那这样子，其实这道菜这样我们就完成了。好，那我们这道助眠料理就完成喽。这道燕麦虾仁花椰菜饭推荐给你，以低卡的白花椰菜为基底，加入丰富配料一同拌炒，香气十足的核桃和牛奶，还能帮助身体分泌褪黑激素，让你安神又助眠哦。其实有的时候失眠都不是我们自己愿意的，跟你当下的情绪还有压力都非常的有关系哦。像是今年44岁的购物专家宇他就有说，他当年因为离婚，所以他变得很神经质。因为你知道他是做购物专家嘛，所有的购物的时候都是现场直播。他说了，他情绪不稳定到他要上场之前都要先吃镇定剂安稳自己的情绪。而且呢，再加上他每天都睡不着觉，直到天亮，躺在床上看着天花板。但是虽然他情场失意，对，但是他职场可是非常得意哦。因为他那一段时间在直播的时候很多观众
看他眼眶里面都含着泪，所以他几乎都大卖，一直下单，所以都大卖。他也因为靠着工作才走出他人生的低潮。另外一位呢，就是简佩儿，他是一位非常知名的演员。大家都知道，当演员的基本上就是没有24小时，对啊，因为24小时几乎都是满满的，压力又非常大，所以他每天失眠之外，还吃了安眠药。最后他怎么改善？干脆转行好了。转行之后改变作息，他做了餐饮业，现在做的有声有色，彻底离开那个让你睡不好的地方，所以他就改善了他这个状况。再来还有一个非常资深的曹希平大哥，大家都知道他出道非常早，因为很早的时候很年轻就爆红，但是爆红随之而来的就是受到言语攻击。他除了要面对这个言语攻击之外，还要面对他挚爱的亲友往生，然后所以当时呢，他会出现鬼剃头啊，还有失眠、焦虑，甚至是暴饮暴食、变胖。但最后他怎么走出低潮？他想到他年迈的爸爸，放心不下爸爸，所以他就撑过了过去，然后就走出了这个低潮。其实台湾的失眠真的很多了哈，我们就想问一下那个江医师啊哈，在台湾最多人失眠原因到底是什么？而且很多人会说失眠，很多人就可能拿一点安眠药吃啊，可是很多人会说，安眠药不能吃太久呢，吃太久可能会依赖啊，会怎么样啊？这个观念到底对不对？我们失眠到底可不可以吃药啊 ？OK。基本上失眠它其实有11种不同的亚型，11种那么多啊！虽然说它有共同的症状，但是它治病的机转其实截然不一样，所以不是随便就一颗安眠药把它敲昏让它睡，要继续生病，这是永远不会好的。是。那第二个，安眠药都是管制药，不管是安眠药、镇静剂、抗焦虑、抗忧郁，基本上都是管制药。为什么它会被管制药？因为第一个副作用的关系，第二个会有依赖性跟成瘾性的问题。是。对，所以其实如果长期的服用安眠药，第一个就是说会产生副作用跟依赖性之外，其实我自己在中国医药大学专任教授，上个学期我们请学生找了就期中报告，找了有关这个长期服用安眠药跟恶性肿瘤的这个关联性，哇，超过2000多篇的 paper， 哇，吓死人！对，而且都有好几篇是台湾的健保资料库自己捞出来的 data 发表的，但是台湾的医师都不看。对，因为他们不知道要看什么，对，所以这个就是重点。因为安眠药这一些是为什么变管制药，大家这样理解，它其实比心脏药还要毒啊。对，那为什么大家都不做检查，一直在吃药，这个很奇怪啊。对，所以应该说，如果你真的有失眠的话，如果你真的比如说你如果这2天失眠啊，你偶尔吃1天2天可能没有什么关系啊但如果说你这个失眠问题很长久，真的要赶快找医生啊，因为就算是要开安眠药，也要我们开给你的，才不会引起你将来副作用而且重点是不是每一个都是吃安眠药嘛？没错，1颗没效你就2颗，2颗没效你就3颗，当然会倒啊，这样吃得下去当然会有一些很大的副作用嘛。对，其实失眠真的让人家很讨厌的除了失眠精神不好之外，刚刚讲会变胖之外，我们请柳医师帮我们总结一下到底失眠对人体会有什么影响啊？对，所以我们一开始会先知道失眠的定义是什么。很多人都说，我失眠，可是我们常常不知道说，到底什么才算失眠？对啊，像伟如昨天睡8个小时，他也说他失眠，因为他平常都睡12个小时。对，所以对我们来讲因为失眠主要3个方向，一个就是你入睡很困难，就是一直在数羊的那种，数到几千几万只都数得很清楚。有没有讲说躺下去到睡着多久叫失眠啊？一般大部分我们可能会界定就是超过30分钟以内要睡着了。如果超过30分钟1个小时，其实就已经有点轻度的这个睡眠障碍了啦所以1个小时以上，其实我们都叫他你就干脆离开床铺了，你不要再睡了，不用再撑了啦。对，因为看一下电视累了再回来。对，再回来，然后有睡意再赶快再跑回去睡那第二个就是有的人是属于中断式、片段式的睡眠，就睡醒醒，睡睡醒醒。一直没办法深层睡眠。对，这根本没办法有长期一个好的时段的睡眠，等于没办法深层睡眠。那第3个就是自认为自己睡得很好，入睡也很好，可是不知道为什么白天就是觉得很累，超累。对，那这个就是刚刚我们江医师提到的，就是像睡眠呼吸中止的族群就最容易发生就是他自己都觉得我睡得很好反正隔壁睡不好而已嘛，然后隔壁整个都黑眼圈，自己都睡得很好，可是白天他一样跟隔壁的一样一起打瞌睡所以这个情况就是代表他睡眠的品质很有问题。所以如果你有出现这3个问题中的任何一个，其实你都是一个失眠障碍的人。那失眠这件事情到底会造成什么样的问题？就是当你失眠的时候，其实就影响到我们的自律神经了所以我们刚刚江医师有提到说，它甚至除了影响我们的自律神经以外，造成我们交感神经常常会一直在睡眠的中途或者睡眠一开始就是呈现是在高档的情况。那第二个就是当我们在长期睡眠不好的时候，也会影响到我们内分泌的一个系统包含我们的这个所谓的瘦素啦、饥饿素这些的问题。对，所以在经过之前的研究发现说，如果你是属于睡眠呼吸中止的，就是那种睡不好的人基本上你罹患肥胖、罹患这个所谓的糖尿病、罹患高血压的机会都达到2到3倍甚至罹患心血管跟中风的机会也会高达3到4倍尤其是假如你是又肥胖又是睡眠呼吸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的人，甚至会高达5到6倍的这个心血管发生事件那长期下来，
你知道睡眠不好，你整个就没办法去专注嘛，哈，所以到最后我们会发现，甚至即使你的这种睡眠障碍指数只是一个中等程度的，都可能会影响我们早期的认知功能的异常。所以提早失智，对，提早失智。所以很多人会在乎说，我是不是因为吃了药而失智，还是所以我就不吃药就让他失眠？其实对我们来讲，这个是需要去积极解决的。你要去权衡一个对，所以如果你不选择用药物介入，你就要积极的去选择非药物的介入。所以很多人是放着不管他，就这样放着让他失眠，这是不好的。是。所以我们常常看到有一些人，他可能睡眠时间都不到4小时的，他甚至罹患这一种猝死的机会高达1.8倍左右。所以很多人会说其实不用睡那么多啦，反正等你走的那一天，你后面你想睡多久都多久。生前少睡，死后长眠。对，然后我都跟他说，你怎么不换一个方向想呢？搞不好人一生固定醒的时间就是有限。你把醒的时间在很早就把它用完了，结果你就后面就真的是长眠。所以我们每次为了身体健康都做了很多的努力的其实发现一个最好的方法就是赶快去睡觉。但是有些人就是怎么样睡都睡不着。中医来说呢，你睡不着其实跟你的体质是有关系的。对，我们通常会把脉啦、看舌头啦、看你的归类哪一种这个体质。那通常我们会有几个体质的一个就是症型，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压力很大的，那这个比如说这个像音乐员呐，或者是我们的这个考试族啦，或者是那这种上班族呢，他就是我们一般说的这情绪压力大。那中医就把它归类成肝郁气滞。肝郁气滞。对，因为肝经呢跟我们的循环啦、跟我们的情绪啦、跟我们的压力是有关系的。那这一类的话，我们就会用上一些，比如说像让它有这个疏肝理气的，比如说像看到就喜欢的，像玫瑰花啦，这些的，心情就好。甚至有的时候你给它用点菊花，它也很出来，因为菊花也有清肝明目的效果哈。第二个就是饮食不进，那中医讲说呢，这个胃不和则卧不安，是。胃那没好哈，就不好睡，不好。那这个胃不和呢，包括什么？我们有时候去吃那个 buffet 有没有？吃到饱啊，那个不给它吃多一点不划算，结果吃太多了，就晚上就睡不着。所以乱吃东西也会睡不着。乱吃多或者是呢，反过来我们要减肥都不敢吃东西，晚上饿到不行也睡不着。所以这个胃不和的这个卧不安，或者是说口干舌燥，一天到晚想要喝饮料，这也是一种胃火。所以这个饮食跟我们的胃热、跟我们的脾湿、跟我们的脾虚有关系。还有老年阴虚型。那老年阴虚型你就知道嘛，常常那个更年期之后，大家都常常觉得我以前都好好睡哦，我这个更年期之后就怎么就睡不着，数羊数不好，一直睡不好，那荷尔蒙有关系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给他用一点这样，有时候你看中医的时候，中医跟你讲。你肾水不足，你自己不搞。那有时候我们来看诊的时候，病人就说：“那个以前中医师跟我讲，我肾水不足。”我说：“你除了肾水不足，你还肝火旺，你最近还口干舌燥。”你会发现它是综合型的。那所以当我们开始呢更年期之后，这个部分就开始。那怎么改善？那所以我们刚刚说的这种从一些食材啦、药材之外，我们有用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今天用一个忘忧。安神茶来喝。忘忧茶，哇塞！忘忧安神茶，什么都忘记了。对啊，忘忧啊，刚刚那个肝郁气滞啊，又不能不工作，对不对？那所以我们今天用的茶里面呢，就有点酸酸甜甜的。那甜的是来自于我们的甘草，那甘草跟浮小麦搭在一起的时候，可以去心火，然后呢可以安神之外，它可以让你肌肉放松。再来就是我们会用到这个夜交藤。听到这个夜交藤就知道说什么，它跟你晚上睡不好啊，有安神呐，还有宁心的效果，它还有疏风通络，那还有皮肤止痒哦，你再把它喝下去，然后还有丹参，那我们知道丹参呢，还可以清我们血里面或者血管里面的一些脏东西，是，所以它这个部分在中医用很多，它也有安神的效果，好，然后再来就是一个常常用很多的酸枣仁，那酸枣仁呢，这个呢，它是。吃起来味道是酸的，那它可以呢，就是调整我们的那个心悸，它还可以练汗，所以我们在更年期的这个用法的时候用很多，光用酸枣仁汤本身。它也有可以减肥，但是我今天把一些担心不要在睡前马上喝太多了，不能喝太多。尿。对，因为有时候睡觉突然会被打断，就是因为想尿尿。假设我们睡觉的时候夜尿很多，其实会提高我们猝死的风险。是没错，因为其实，在老人家身上，如果半夜起来很多次，就会导致他夜间会容易跌倒的一个事情发生。而且就有国外研究发现，就是说要增加死亡的风险，就是你晚上尿尿次数增加，它就有可能会增加起来。对，所以其实曾经我就有遇到一个 case， 大概是一个60-70岁的一个大姐，那其实晚上大概都会起来6-7次，很常见。然后甚至有时候高峰可能到10几次。她的情况就有一点像是，我躺在床上，我想睡觉，偏偏我就觉得，我有一股尿，很想尿，然后到了厕所以后，
我只尿一点点，然后好不容易又要回去睡，躺了10几分钟，又有尿意感，对，又起来，就这样一直反反复复，晚上10几次，就真的很痛苦。那有一次这个大姐呢，这连续将近要1个多礼拜，几乎都没有睡觉，她半夜又起来夜尿，就那一天因为可能神志有一点不太清楚，然后又加上姿势性低血压。所以站起来的时候就跌倒了，就还好家里有人，赶快把他紧急送医。结果去医院一检查，发现是大腿骨折，发生的真的很危险。因为如果说没有提早发现的话，在地板上躺个4、5个小时，可想而知那是。可能就拜拜了。对，那因为其实夜尿发生其实是非常多种现象的。那其实统计下来，其实就有发现浅眠其实是夜尿可能比较大的一个成因。是，因为当你浅眠的一个状态下呢，其实就会导致你对很多身体的一些细微改变都会有感觉。所以当你膀胱有一点尿意，你就想要起来，过度反应的啦。对，就会过度反应。所以其实真正让自己好睡觉、解决夜尿这件事情，就是延长我们的深睡期。是，很多人说晚上睡不好，白天自然会去睡午觉。对啊。可是有时候午觉睡太长，晚上又不想睡觉了，到底可不可以睡午觉啊？江医师？正常人我们鼓励睡午觉，鼓励睡午觉。但是如果有生理时钟失调的人，尤其是失眠的人，可能我们检查完之后会建议他千万不要睡午觉。OK， 对，所以就是有病跟没病其实是不一样的。说正常人我们是鼓励睡，但一般如果你鼓励他睡午觉，他睡多久啊？一般来讲，如果是正常人的话，我们建议他最好不要超过30分钟，最好不要超过30分钟，超过30分钟以上，他就会进入到熟睡期。那进入熟睡期之后，醒的时候就会昏昏沉沉。昏昏沉沉。OK， 所以如果而且睡太久，晚上会比较不好入睡。OK， 所以如果你有失眠困扰的话，尽量白天还是不要睡着，不要去睡午觉了，对不对？对。其实很多人觉得，其实我昨天4点就睡了，今天早上也是8点才起床，也睡了10个钟头啊，怎么感觉越睡越疲倦，怎么睡都睡不饱的感觉？你知道是为什么吗？我们广告之后回来告诉你。我们都知道呢，睡觉可以补充我们的体力跟精神，但是有时候很奇怪，我明明有睡满8个小时，起来之后还是感觉累累的。刘医师为什么会这样子？这个对我们来讲其实我们在家医科很常遇到这一种，就是说他疲倦来就诊，然后他不知道去哪一科，挂柜台就挂来家医科。那我们家医科的时候，大部分还是要先排除掉一些器质性的问题，对啊，包括贫血啦、甲状腺、糖尿病啦，或者是问一问他生活的形态是不是压力太大，容易跟先生吵架之类的，然后再来就是有没有睡眠问题。那这时候呢，我们就想说，如果有时候他前面检查了之后，发现的确是睡眠的问题，那时候我在当住院医师的时候，其实江医师就是我的老师啊。然后那时候他在耳鼻喉科的时候，我们去，他就会一直告诉我们说，其实如果你们家医科第一线遇到这一种慢性疲倦，或者是白天嗜睡，或者是他跟你说注意力不集中，其实你都要去排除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所以很早就建构了这个睡眠产业链在医院里面。OK， 那我们算第一线的产业链。那我们就是这些族群抓到之后，我们可能就去做相关的检查。那有时候检查出来之后，就会发现说，原来其实他真的是有睡眠上的一个障碍。是那睡眠上的障碍，像我自己有一个个案他就40多岁，他就说，他是上班族，那就来就说他觉得最近很疲倦。那其实40多岁刚好都很多慢性病好发的一个年纪啦。那我们就去看看，好身材体型稍微微胖啦，然后测一测有没有这一些代谢性的疾病啦，或者是问一下，最近有没有换工作，有没有什么一些任务上的压力。然后问一问没有的时候，我们就建议他，还是你要不要做一下睡眠的检查。那睡眠检查一做出来，哇，发现他的睡眠障碍指数高达50几下，快跟我们陈前总统一样多了。我就跟他说，哇，那几乎是1分钟你就几乎快自习一次啊，等于是那个呼吸的流量大幅下降，身体就呈现缺氧状况。那你当然会睡得不好。不过这类的病人10个中有7个他都跟你说他睡得很好。因为他不会感觉。对，他完全没有感觉。然后只有他旁边带来的那个太太或者是同住家人才会在那边点头如捣蒜。都是戴耳塞。对，有的很多搞到最后几乎都是分床睡啊，或分房睡啊。所以对我们来讲，我们就遇到这样的病人我们就会把这个数据说，那第一个你还是要先排除是不是这个结构性的问题。那结构性的问题，这个就要有赖耳鼻喉科，我就会转给我们耳鼻喉科医师，然后去做相关的评估。那有的是做完相关的结构的改善之后，那可能就可以解决。那有一些是结构看起来还好，那这时候可能就有一些就是像吸带式的一些氧气的一个辅助剂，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在临床上的确是会有改善的。对啊，所以如果你睡不好的话，不是每一次都是什么睡眠品质不好或怎么样，其实原因很多啦，还有很多是全身性的疾病啊，绝对不是说我都觉得我睡得很好，怎么早上起来很累，我一定是肝不好，没有啦其实原因实在太多了，还是要靠医生慢慢去找了。不过吴医师，你说中医说有时候睡起来还是很疲倦，是肠胃道不好啊？
第一个就是我们说的肠胃不和哈，而这个不和的情况底下，比如说像胃酸逆流，躺下去就开始一直冒酸这样子，然后甚至会胀气，睡到一半就开始不舒服啊，等一下要去上厕所，是，然后或者是说觉得常常会觉得很累啊哈，那这个部分呢，你会觉得他有睡的，可是他觉得有睡，就像刚刚柳医师说的。那第二个就是我们说的肝血不足，那肝血不足的状况底下呢，大概来讲就是常常会口干啊、舌燥、眼睛酸涩的这一类的人，那甚至于睡到一半就会容易除了死，就他会觉得有睡，可是好像明，然后梦的似睡似醒，对，而且会火很大，然后就一直在做梦，可是他醒过来就不知道，但是这个也是一种浅睡哈。那可是他白天就会觉得很累，我睡那么久啊，这样。那第三个就是我们一般说有肾，然后叫肾阴虚、肾阳虚。那肾阳虚就像刚刚的睡眠咨询师说的，那个晚上一直爬起来小便呐，频尿，那这个频尿的，那这个我们一般是属于这种我们叫肾阳虚，而且他真的有尿对哈。那有一种是肾阴虚的，有尿，但是尿很少，就是很小去尿的这一类的，而且还有什么手脚冰冷的。那还有一些人就肾阴虚、肾阳虚跟月经有关系的。那最后一个就是我们说的。你就是感冒嘛，对不对？感冒好累哦，就昏睡，就缺氧。早上起来，他眼睛好2个，还鼻塞嘞，对不对？那这些都是我们一般来讲说，你可能在中医来讲，他就会除了把脉之外，看舌头之外，还有一种辩证，然后对症下药。是因为平常我们睡眠时间短的状况之下，大家应该都会补眠。像我就会利用假日，因为时间比较长嘛，好好的补眠。补眠这样的状况是 OK 的吗？江医师？其实这种习惯呢，其实就是导致生理时钟失调的第一步。所以假日不能补眠啊，最好不要。为什么呢？当然，身体素质好的人，像我们就还可以，因为平常睡很少。我假日通常都在睡觉，你也在补眠。对，但是如果说有一些人他本身的生理时钟可能就不是很稳定，OK，那这时候假日补眠这件事会让他导致一个叫人为时差，就是说好像每个礼拜周末都自己买机票从台北飞到印度，或从印度飞回来，然后把自己的生理时钟打乱，这是最好的方式。是所以说其实睡眠要有一个节奏性嘛，要有个习惯性嘛。你假日这样睡，你礼拜一就调不过来啊，所以造成平常都失眠，然后假日都在睡觉，工作效率永远都很差嘛。可是我认为要解决失眠的问题就是要彻底搞懂睡觉的时候我们到底在做什么啦。另外，最后有个叫睡眠周期的东西，是不是？那是什么东西啊？是因为随着我们的人体其实越来越老化，我们身体的机能也会开始下降。那其实我们在睡觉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有很多的长期失眠的患者他们都是属于压力型的失眠。那压力型的失眠，它会导致的就是我们睡眠几乎都是在浅眠的阶段，没有办法进入深睡。那其实，在我们的睡眠周期当中呢，大概8个小时的睡眠里面会有4到6个睡眠周期。那每一个睡眠周期，它都会经过所谓的浅眠、做梦、深睡。对。那其实现代人，尤其是压力型的失眠呢，他的睡眠几乎都是停留在所谓的浅眠或做梦居多。所以他深睡期基本上是消失或者是变很短的一个过程。那当我们的深睡期不够的一个情况下，你就会发现，即使我睡很长的时间，我还是会觉得很累。或者是你会发现，我前一天晚上睡觉的时候，我几乎都在做梦，我好像在做连续剧的梦，我会觉得我好像真的都没有熟睡。所以他不会说一定就是照着这个这样第1期、第2期，然后跑进来，有人会停在这边就不进去了，对不对？对，没错。所以这就是因为什么很多人压力型失眠，他就会觉得我好像都没有睡饱，甚至我会越睡越累的感觉。OK， 再请令然带我们看看一个睡眠的周期图啦一般来讲，这个周期一天就是我们正常的人，如果睡得好的人，大概会发生几次啊？每一个周期又大概多长啊？好，如果以一个晚上8个小时的睡眠时间的话，一个晚上的睡眠周期差不多4到6次左右。4到6次。对，那每一个睡眠周期呢，大概差不多1个小时到1个半小时的时间。对，所以在这1个半小时的睡眠周期，我们的睡眠会经过浅眠，然后深睡，然后再到做梦。那我想问一下，那你说一次大概90分钟嘛？对，正常人假设就是睡眠品质很好的人，他浅眠大概占几分钟？就进去这个3、4期又大概几分钟啊？是，如果说以浅眠的话，大概差不多占1/3到2/3。它有时候还会伴随有做梦的一个过程。就有人说，我好像刚刚有睡着，又好像没有睡着，有点在那个好眠的状态。对，那个也是属于这个阶段。那真正的深睡大概可能差不多20分钟到30分钟，一个周期就很长了。是 OK， 所以如果是4个周期、5个周期的话，就大概是150分钟。所以你真正进入深睡熟睡期，大概2个小时就够了，对不对？
是一天就不会累了嘛，对不对？对。那你是说要进入这种深睡期，其实跟脑波很有关系，是不是？没错，因为其实我们的大脑结构很特别，那也因为很精密，所以我们大脑有分4种不一样的频率，有贝塔、阿尔法、西塔跟 delta 脑波。对，那也因为取决于我现在需要做什么样的事情，我的优势脑波会在什么样的状态。比方说，现在我们大家各位的优势脑波一定都是属于一个在贝塔波的状态，所以我们可以思考。可以对谈哦，对对对。那当我们要进入睡觉的时候呢，其实我们的脑波会开始放慢、放轻松，进入到所谓的阿法波，所以我就会开始整个松懈下来啊，然后就会想睡觉。就是清醒的时候，脑波的频率是高的，越来越想睡的时候，脑波频率就是变慢的，是不是？没错没错。所以在我们睡觉的过程中，要随着我们脑波开始慢慢的放慢、放轻松，我们的入睡就会变得比较快。OK， 然后睡觉的过程中就可以像我们刚刚讲的，从浅眠进入到做梦，再进入到深睡，一步一步下来，所以我们脑波就会从本来的阿法进入到西塔，延长到 delta 部分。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在我们的 delta 脑波呢，其实就是我们的深层睡眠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阶段。所以在我们的深层睡眠有足够，我们的睡眠品质就会有效的提升上来。那我们前面有提到，就是有压力型失眠的一些人呢，他的深睡期其实是很短的，对，所以其实在过程中呢，就有一些频率科技，它可以协助我们的脑波开始在你睡觉的过程中导引我们的优势脑波，从本来很亢奋的一个过程，慢慢一步一步的导引。它对结合我们的脑波，让我们在睡觉的过程中有效去延长我们的深睡期。对，所以其实深睡期对一个人的体力真的是非常重要。没错，除了脑波之外，广告之后我们教你怎样用吃的让你的脑波变慢哦。改善失眠，同时又可以补充体力，鲑鱼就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对对对，我今天要做这道是麻香鲑鱼春鱼煲。春鱼呢就冬粉，日本叫 Harusamen， 就是春鱼的意思。就冬粉啊。那首先呢，一样我们先把麻油的部分呢放到用麻油把它放在炒锅里面。平常都用橄榄油呢哦。对对对，我今天还是有用橄榄油。我还是有橄榄油。还是用橄榄油。对，我们现在先把这个姜片的部分呢放到锅子里面呢，就要做一个炒香。是因为你要弄姜片，所以你特地用麻油，是不是？没有，不是哦，不是，这个是老姜啊。我是小姜，我知道。好，我们先把它放麻油了，下一步做一个煸炒的动作哦。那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鲑鱼的部分呢，鲑鱼，煎鲑鱼，对，用麻油煎鲑鱼，对，用麻油煎鲑鱼，好特别哦。对，用麻油煎鲑鱼是非常好吃的，好香哦，香。对，不是你单纯放错，没有啦，麻油煎鲑鱼，对啦。OK， 好，我们呢，在锅子里面呢，让它稍微停留一下之后呢，另外砂锅的这一端呢，要干嘛？也不用跟它客气哦。我们现在呢，放了这个橄榄油下去之后，这边用橄榄油，对，这边用橄榄油。我们要炒的是什么呢？要炒的是冬粉，用这边炒冬粉。对。那我们但是我们先把这一个洋葱的部分呢放进去，然后把麻油呢放下去炒，这种味道非常香。其实真的很香麻油煎东西真的很香，麻油煎东西很香。你看我们这样子把它翻一下。那另外在就是砂锅这一端呢，我们把洋葱放进去呢，让它稍微热一下，先热个洋葱了哈。OK， 我们现在把这个鲑鱼呢翻一翻，稍微翻面一下，好，那是给它做一个拌炒的一个动作，好，要煮到全熟嘛？稍微让它熟一下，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把这个洋葱呢拌炒均匀之后呢，把红萝卜开始调味哦，红萝卜，对，调味调色，好，那接下来把干香菇放进去 ，OK， 好，那我们现在呢才要把蒜头放进去，要记得蒜头不要太早放，太早放的话，会苦，对，会苦，没错，对，把它放进去，伟如知道呢，哈，我会做菜啊。哇，真的假的？OK， 把它放进去呢，做一个拌炒均匀之后呢，那接下来我们把胡椒先把它放进去做调味啊，胡椒要炒过才香啊，香不是才香哈。OK， 一样呢，把它呢稍微去给它做一个拌炒。好，那接下来呢，木耳的部分也不用客气了，把它放进去。先把一些料都炒好了。是啊，这很像我们平常炒米粉的料。就是炒米粉、炒冬粉，其实都差不多都一样的那种调味料了哈。好，拌炒之后呢，我们现在把这个蚝油放进去 ，OK， 放进去之后呢，一样去给它做一个拌炒的动作。好，那接下来呢，我们一样呢，鲑鱼这边呢稍微注意一下啊，记得翻，对，然后不要烫到旁边的人了。很紧张，OK， 好，我们现在把高汤放进去了。这什么高汤？这个是鸡高汤。放进去之后呢，那开始呢把冬粉呢放进去。对，有点像煮汤的感觉。对，冬粉呢放进去之后，我们稍微呢用什么？拌一下了，用水给它泡过了。泡一下，对。这个冬粉是熟的？我没有了，这个就是把它泡水而已。对，我们现在呢就给它拉扯
一下。煮一下。其实你觉得这道料理对我们睡眠有什么帮忙？它里面有用到那个鲑鱼嘛，那我们知道鲑鱼是有高油脂的鱼类，然后里面含有一些什么 omega-3这种脂肪酸，那还有维生素 D 哦，所以它这个可以帮助我们的一些助眠，然后有增加延长睡眠的效果，对不对？然后再来，我们还有一个芹菜，然后芹菜在中医来讲，它是属于清热除烦的。所以呢，比较呢，就刚刚说的卤素帮梦很多的这个部分可以不妨吃一点，或者是常常便秘、常常那种肝胆火啦或者胃热的这个部分可以吃。那如果有营养学的里面呢，它这个芹菜里面有芹菜碱，那它也可以有什么助眠、镇静、安神的效果。那还有洋葱，那洋葱里面还有一些2烯丙基2硫的这种我们说的这个营养的成分，它可以镇静啦、安眠啦，甚至在中医来讲，它有可以疏肝理气的效果。OK， 江医师，那你常常在看那些失眠的患者是这道料理有哪些菜是你会推荐你的那些患者吃的啊？其实洋葱很好啊，洋葱很好。洋葱第一个它本身可以提升免疫力的功能。OK。那第二个，刚刚吴医师讲到，它有那个特殊的成分叫2烯丙基2硫，对，它其实也有镇定安神的功能。OK。所以你平常看失眠的话，你会鼓励他们多吃洋葱，是不是？如果敢吃的话，难怪我都睡很好，因为我很喜欢吃洋葱炒蛋。对，是。好，我们现在呢，把所有的那种配料呢，跟冬粉呢完全结合在一起。对 ，OK。炒好之后呢，那接下来我们刚才把鲑鱼呢煎好，煎好之后呢，再把这个麻油的部分呢，全部淋上去。麻油也要淋上去哦。要，不是只把鱼肉拿出来，是整个淋上去，是不是 ？OK， 淋上去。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鲑鱼的部分呢，充分的把它呢慢慢剥开来，对，剥开来摊在我们这一个整个这种砂锅里面。是 OK。接下来呢，芹菜，我今天准用的这种大的那种芹菜呢。那你这个跟那种大小的芹菜的味道有什么不一样？其实它脆度跟水分会比较够。其实睡不着真的是超级烦的了哈。有一次，他平常如果病人去你那边看失眠的门诊你都教他们吃什么？除了安眠药之外，自然的食物你都教他们吃什么？有时候我会叫他们睡前可能可以喝一杯牛奶啦，或喝个豆浆啊，基本上里面不管是像黄豆里面有一些大豆卵磷脂啦，OK， 对我们神经的稳定性会有帮忙。那牛奶里面有时候会有钙还有镁，那镁离子其实对我们的神经的稳定也是安定神经，对安定神经的一个效果那所以。记得我们有时候还会提醒他不要吃什么我们最忌讳就是不要靠酒来入眠。第二件事情，睡前不要吃太多的起司，因为这些发酵的东西有时候可能会让这个神经会比较亢奋一点点所以有时候我们会鼓励他说，在这些食物的增加的过程，也要小心，有一些食物不要摄取太多。有点类似像趋吉避凶啦一些助眠的东西多吃一点点，那些会影响你睡眠就不要吃了那我们这道增加你体力又帮助你好眠的料理就完成喽！生活压力大，失眠缠身，快吃这道麻香鲑鱼春鱼堡。以麻油煎香的鲑鱼，富含营养的 Omega-3，搭配清爽脆口的芹菜丁，帮你消除疲劳，补充活力哦。随着我们的身体的老化呢，我们的身体的机能也开始持续的消退。那包含呢，其实我们现在有很多失眠的人啊，都是属于一种高压型的一个失眠问题，甚至有高达90%的人啊，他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是脑波过度快或是过度纷乱的一个状态，所以常常在睡眠的过程当中，它都是属于一个浅眠的一个阶段。那在浅眠，你就会发现你怎么样都会觉得睡不饱，所以真正要改善你的睡眠品质呢，要从我们的脑波开始改善起，要协助让我们脑波放慢放轻松，进入深睡期，延长深睡。那这边睡眠咨询师呢，给你几个建议：一，使用 SFT 的一个深睡晶片，透过无声光干扰的一个方式，自然导引你的睡眠；二，与你当下的优势脑波进行共振连接，协助你太快的脑波放慢放轻松，缩短我们的入睡时间，延长你的深睡期。三，长期使用可以帮助你的睡眠品质提升，甚至协助你早上精神饱满。四，荣获多国专利与认证，甚至有安规的认证，包含 CE 与 FCC 的认证哦。睡眠咨询师这边提醒你，自然的身体放松能帮助身体的入睡时间缩短，延长我们的深睡期，使我们的免疫力提升，帮助我们身体找回治愈力，让白天不容易生气跟暴躁，同时协助情绪的稳定，也能让你的白天更开心哦。有些人啊，对痛感不是那么的敏感。如果你活动的时候，这个关节咔咔声伴随着疼痛，
这个一定是有问题的。那我们市面上的钙片百种，到底要怎么挑选呢？柠檬酸钙啊、碳酸钙啊、磷酸钙，它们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各有什么优缺点呢？赶快加入健康2.0 YouTube 频道会员，超值活力班、尊荣养生班都能线上观看专属课程，还有好礼等着你哦。